位好，我是磊哥。王者荣耀周年庆投票活动时间确定了，就是10月11到10月13三天时间。这次参加投票限定皮肤有20款，下面一起来看看吧。20款参加投票的限定皮肤：甄姬的游园惊梦，杨玉环的御剑飞天，诸葛亮的武林仙君，后羿和杨戬的两款狗年限定皮肤，安琪拉的魔法小厨娘，庄周的云端筑梦师，公孙离的蜜橘之下，蔡文姬的奇迹圣诞，马可波罗的逐梦之心，哪吒的逐梦之翼，东皇太一的逐梦之光，干将的冰霜练舞曲，百里守约的朱雀志，百里玄策的白虎志，凯的青龙志，苏烈的玄武志，花木兰的瑞麟志，露娜的一生所爱，孙悟空的大圣娶亲。今年的20款皮肤中居然没有李白的风球环，有点遗憾。而从这次皇场的皮肤中来看，个人觉得孙悟空的大圣娶亲还有安琪拉的魔法小厨娘这两款票数应该会很多，孙悟空是人气很高的英雄，而安琪拉的小厨娘很多玩家都没有。那么今年的限定投票你们会投给谁呢？